本章主要分享的是创业企划书的想法或创业计划书的想法。首先我们提到创业计划书，它本身是有格式的，它其实格式有两种形式。第一种的话就是纲要、产业、 SWOT 跟行销 4P 跟创业团队跟财务计划。那当然也有人讲行销 4P， 事实上应该讲行销 4C。 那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不在言语上做争论、那只是一个角度，一个从生产者的角度，一个从消费者的角度。那第二个部分，在我个人认为在讲到计划书纲要的时候，这些都是属于细节。第二个部分的时候，它可能、可以转变成一页的企划书、变成行销计划加财务计划啊，那如果有可能的时候，你为了让投资者信心，或者你的企业可以做到很大，也可以说你这个 idea 可以不断的发展的话，那你可能还会有一个发展计划。那基本上我个人非常喜欢讲报表格式跟成品啊，因为我个人觉得说，当你有格式有成品之后，你心就不会慌，你怎么学习你就会变得有步骤。最差劲的说法是怎样，是改变别人的假设。像假设别人你要跟我学创业企划书，我就告诉你创业计划书，我不会去跟你讲说，创业计划书不重要啊，然后你要来怎样怎样才变得很重要。反正每个人都讲他自己产品最重要。我身为一个老师啊，我最喜欢的行为就是说，你要学什么，你告诉我，我告诉你，等你学会了之后，你自己来判断这个东西重不重要啊。各位懂我意思啊？也就是说，我希望我的所有的学生，他能够先得到情绪的满足。你要学什么？当然，你一定会有你的构思嘛。你可能觉得这个东西很重要，或者你有一个思虑的过程。你可能不管是你在情绪上或理智上去支撑你这个想法，所以你才会跟我学这个东西嘛。就好像举个例子，有人跑来跟我学物业管理，或有人跟我学一些土地开发，一样的。我不会跟你讲说这个东西不重要，或你的想法不对，或者你的生涯规划这个东西是有瑕疵的。我不会讲这种话。你要学什么东西我们就先来，就好像有人要学 Excel， 你说 Excel 重不重要？很重要，所有土地开发所有的数字的部分都是用 Excel 算，哪一个东西不是用 Excel 算，对不对？可是重点是它在顺序上是有顺位的。那所以说我通常我最喜欢的做法就是说，我很快速的时间教你。举个例子来讲，假设我们今天三个小时我教你会一个东西，那你学会了后你自己再来判断啊。我觉得这才是身为老师的心态。所以同样的，我们今天讲一个创业计划书，它本身是什么？它事实上是有口诀。第一个部分就是有产品啊，那产品不能自己跟自己打嘛，一定是有竞争对手，找竞争。第三，你这事业要做得可长可久，那当然你要放大看。最后面你要能算得出，再来你要有人买有人卖有人做，就是有能力。我们今天讲的就是所谓的创业团队啊。当你有这样的一个口诀的时候，你会很容易记忆说，哦，原来创业计划书就是这么样一回事。那接着部分的时候，你再去学怎么去写一页计划书，或者说你怎么再去学我们讲的，他们讲一般来讲说简报很重要，其实讲的就是一页计划书之后的表现计划，这又不一样啊。一页计划书是很理智的告诉对方说这个东西是适合投资的，但是你表现的部分是带的是情绪，带的是色彩，带的是脚本，带的是故事，完全是不一样的一个行为。所以各位在学一个东西的时候，你心里一定要有一个地图，有一个地图概念，你才知道说你今天学会什么东西。然后再来，你在学东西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有时间概念。你不要说你学一个东西然后花很久的时间了、像说我们单纯我们写企划书的部分，我个人觉得一张纸就可以了，我不会去额外教你一个软体啊，或者我也不会去要求说你要同时学会 Excel、Word、PowerPoint 你才可以写这企划书。我觉得一张白纸拿出来就可以写，先把自己的产品界定清楚。电脑部分只是事后啊，当你整个创业计划书你整个构想都 idea 都很 ready 之后，你再把它整理成电脑档案。所以你不是从电脑档案去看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那你要为什么省工？很简单，你就是上网收集一下，把所有的创业计划书的内容就别人写过的内容拿来对那同样的，拿别人的格式拿来对，然后用我的纲要用我的口诀去对看看，看我讲的对不对所以基本上来讲，那不管我们今天单纯来讲，那当然在这学习的过程当中的时候，你会有所谓的格式更新的情况，也就是说你可能找到这个格式是不错，那慢慢你会发现另外一个格式又更好，那基本上对你来讲的话，你是一种有学习的替代就是说当你的版本是越换越好。就好像我们今天讲物业总经理的，我们讲物业总经理的报告有谁看过？其实台湾就我知道的话，看过的人大概不会超过20个，
为什么？因为很简单嘛，你到内湖科学园区去问看看，看有几个总物业经理的职缺，那再你问他们，他们报告长什么样子？大多数的人会告诉你没有报告啊。而且问题是，这种东西是因为是外商他们发展出来的。那外商怎么发展出来？他发展好几十年这样发展出来的一个报告结构体系。那你没有去做过总物业经理，你怎么可能会有这份报告？你怎么可能会看过？就算你看到，你不见得看得懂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当你今天假设你真的是有心想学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你就先要到格式与报告，好，这算是你人生的第一步，然后你再去整个去学习啊。那尤其记得我讲的一句话啦，最差劲的做法就是去改变别人的假设，也就告诉你这个东西不重要，我的东西最重要，然后就这样子，然后让人家不断的花钱缴钱缴费费，这是我个人是非常不赞同的。我觉得人要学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如果你有能力，你就协助他学会啊。那学会了之后，由当事人来判断，那至于之后的讨论的话，才能够更聚焦。感谢各位的收听，我是张明义，我是玩笑力的共同作者。